当前大家都知道，我们面临的国际舆论环境异常的复杂，面对这场前所未有的舆论战，如何冲破西方的舆论围堵，突破西方的话语陷阱，建立中国正面的叙事体系，树立可信可爱可敬的中国形象，是摆在中国面前、中国媒体面前的一道必答题。破，首先是要打破西方媒体话语垄断和霸权，以独特的视角、客观的事实、富有穿透力的表达，突破西方设置的意识形态和信息传播双重壁垒，引发国际社会的共情共鸣，让国际舆论场出现更多公平、公正、客观、理性的声音。有破，还要有立。立就是要构建中国的故事体系、话语体系和叙事体系，提高自主设置议题的能力，掌握国际舆论场的主动权、主导权。